转载自百家跑作者。二宁说球最近一段时间关于鲁能外援达尔德利的去留问题一直是吵得沸沸扬扬。之前好多人都说达尔德利几乎已经确定离队了，并且在巴萨已经找好了下家了。但是这些一直也都是在传说阶段，并没有实质性的进展。包括鲁能被外界谣传的将要签下世界级大牌外援来顶替达尔德利，也都没有任何事实根据。达尔德利，要说达尔德利最近的表现，那也真是无可挑剔了。虽然已经33岁了，但是他仍然能够在球场上满场飞奔，速度一点也没降下来。他的状态一点问题都没有，哪怕现在他在鲁能的前景并不明朗，可是他也没有说因此就消极比赛，踢得有所保留。可以看出他仍然在为自己赢得职业生涯最后一份大合同而不停的努力。这也足以看出他是一位情商很高的球员。塔尔德利和队友从塔尔德利目前的表现可以看出，他其实对鲁能是有很深的感情的。他自己也说过，现在他在鲁能过得很快乐，他也愿意和队友们共同合作下去，为鲁能共创辉煌。从他说的这些话中也可以听出，他说的也都是肺腑之言，毕竟他在鲁能已经待了四年了。虽然之间也偶尔发生过短暂的不愉快，但是最终他还是从阴影中走了出来，并且重新获得了鲁能的重用。从上赛季开始，马加特宁愿把他请回来，也不愿意再买入新外援顶替他，就足以看出对他的信任。马加特自从上个赛季塔尔德利被马加特重新召回来以后，塔尔德利就如脱胎换骨一般在鲁能彻底爆发了，一夜之间从之前的水塔变成了塔神。这里面当然有主教练马加特会演示出的功劳，不过最主要的还是塔尔德利自己的态度，因为他的实力一点问题也没有，他本来就应该有如此高的水平。他曾经是巴西国家队9号正印中锋，难道这是吹出来的吗？塔尔德利整个赛季一共在联赛中打进了15球。本赛季他到目前为止就已经打进了15球，追平了上赛季。而本赛季中超联赛还剩下6轮比赛，以塔尔德利目前的状态，打破去年的进球记录是必然的。他现在就是鲁能的头号大腿，按理说他的去留问题没必要那么纠结，该去该留，现在应该很清楚啊。之所以到现在迟迟僵持不下，我想可能还是跟之前大家传说的塔尔德利想要三年合同并且要求年薪上涨有关。其实关于这个问题仔细考虑下来，真的不是不能解决，可能是因为塔尔德利已经33岁了，他现在想要三年合同鲁能觉得有点风险，或者是觉得他年薪上不值那么多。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想发表一下个人观点了。首先就塔尔德利现在的经济状态来看，他再踢个三年一点问题都没有。看看我们国内球员像周挺和郑智，都已经一个39岁一个38岁了，不照样在中超还踢得风生水起吗？周挺还在前一段时间面对鲁能进过一个球，而塔尔德利三年后也不过就36岁啊。难道三年后塔尔德利就跑不动了吗？政治其次，关于塔尔德利的年薪问题，大家觉得他现在的表现难道不应该给他加薪吗？他就是提出加薪要求其实也是合理的，毕竟如今在国际上球员的年薪都在普遍增长，这也是不争的事实，鲁能也得看清形势了啊。从目前塔尔德利的表现来看，或许他给鲁能的续约已经有了转机，我们也希望塔神能够留下来继续为鲁能战斗。塔尔德利究竟是去是留，还得看他和鲁能俱乐部最后的谈判，希望不要让我们失望过。